据台媒报道，艺人林依晨日前在电影中的强暴戏画面流出，掀起热议。一起合作的前辈惠英红表示，曾在现场看林依晨半夜拍摄强暴戏，又淋雨又在泥巴上面拐啊转的。他向前问林依晨要不要盖衣服，林依晨回：好冷，可是我不要盖，盖了感情就会不一样。敬业精神当场感动惠英红。为此，林依晨曾受访透露，拍摄强暴戏那几天自己很不堪，指甲缝里面的泥泞会一直提醒你，这就像角色里的状态。没想到拍摄结束之后，再次回想仍会沉浸在那个情绪当中。网友看完幕后花絮影片，也狂赞林依晨的敬业表现，不同以往的角色，期待林依晨全新挑战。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